如果说你有手段能够谈得到10个顶美，那你就一定要做到年入100万，甚至是年入1000万以上。今天焦哥给你们撕开8个感情和商业当中共通的信息差，尤其是最后一个，只要你能够照做，1年之内啊，你就能够同时拿到顶美加顶薪的这个双重结果。我们正式开始。第一个点呢，就是做一个危险的男人，而不是安全的男人。在咱们的这个公共叙事里面有一个天大的骗局，那就是女人会更偏爱安全的男人。最直观的呢，就是你跟女人起了冲突，对不对？很多兄弟第一反应就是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就甭跟他计较了。OK， 你确实给到了这个女人安全感，但是这种过于安全的男人呢，在女人的潜意识里面会直接被划分为一个没有任何攻击性的软蛋。进化心理学里面早就把这个女人的择偶机制给它研究透彻了。女人需要的是一个能够在这个残酷社会里面去厮杀，去能够带着她对抗规则，去抢夺资源的那个带领者。你身为一个男人，如果连一点危险气息都没有，连发脾气和建立边界感的胆量都没有，他又凭什么相信你能保护好他呢？女人绝对不会对一个没有任何牙齿的食草动物产生生理上的冲动，她大概率呢只是把你当成了避风港，然后在休息够了之后，再去寻找那些充满危险气息的男人，去体验心跳加速的感觉。这就是为什么很多兄弟会发现你跟这个女人看似亲密，但实际上进度为0，就是因为你过于安全。而一个安全的男人在这个时代只能成为一个血包。 OK， 接下来就是我们要讲的第2个信息差了，百无一用是神器。很多兄弟最爱干的一件事呢，就是去自我感动明明还没有确定任何关系，你就主动斩断了所有的异性资源。而在商业逻辑里面呢，这个又叫做主动放弃市场竞价权。在感情里呢，这个叫做单方面的缴械投降。当这个女人发现你身边根本就没有其他女人的时候，她的第一反应绝对不是哇这个男人好专一啊，而是这个男人咋也没有人要那我也不想要这个其实也是人性中的一个从众心理。就好像是你去一条这个陌生的美食街，你的第一反应一定是挑那种人多的地方去消费。所以当你在没有确认关系之前，你就去展示你的什么深情和专一，那等待你的就是对方的一个慢热，而且慢着慢着你量可能就凉了。因为一个没有其他买家的定价商品，他永远不着急买单。好，然后我们到第3个信息差，就是去提供幻想价值而非实用价值。为什么很多兄弟可能都给这个女人花费了6位7位数，但是依然被当作2号轮胎？就是因为你在长期的给他提供实用价值，帮他交房租，帮他做资金周转甚至是干嘛帮他创业你以为这么做会让他离不开你吗？大错特错。因为在人性的吸引力逻辑里面，实用价值永远无法转化为吸引力。当你像个老父亲一样去帮他填补生活的窟窿时，他确实会依赖你。但这种依赖就好像咱们的这个日常生活是需要天然气一样，需要自来水一样，能懂吗？咱们确实离不开自来水，但是你看有谁会去爱上一根水管的？所以说男人绝对不要去只提供实用价值，你要去提供幻想价值，也就是那些他看不见摸不着只能够想象的东西。比如说你未来3年5年的发展，比如说你对未来感情的想法，比如说你对自己生活的这个高标准追求。你可以在某一次聊天的时候跟他说什么，说实话我这个年纪谈恋爱呢，已经不是看谁长得好不好看了，更看重的是这个人能不能跟我一起往前走，能不能理解我的节奏。等我这2年把工作理顺了，我腾出时间来了，我会好好带你出去玩的。对我来说，看着一个人因为我而变得更好，我说实话这事儿呢，会比赚钱更加的有成就感。你就这么去跟他讲，带给他的是精神世界上的风花雪月，是对未来生活的期待和动力，他肯定忍不住就会被带入进去的。那么这个时候其实就不需要你去吸引他了，因为他会自己想办法留在你的身边。 OK， 接下来就是第4个信息差，爱人大于仇人大于友人。跟他做不成爱人，那你就宁愿去做仇人，也不要去做朋友，知道吗？很多兄弟被女人发了好人卡之后呢，还要搁那儿自欺欺人，觉得只要是以好朋友的身份待在他身边，总有一天他会幡然醒悟。兄弟你都30、40岁了，怎么还这么天真呢？在我们女人的世界里面，爱情是不需要友谊过度的，真的。
他之所以不拉黑你，只是因为他想要通过你的价值去给自己贴上一个标签。那么他在未来去接触另外一个新的男人的时候，他就可以翻开你的朋友圈说，你看，哎，这个人他之前追过我，一看朋友圈，哎，开了买把喝。对，所以说兄弟们，你只要一天不砸碎这种可以靠熬时间上位的幻觉，你就一天不配得到真正的尊重啊。那么如果你现在正深陷于一种或者说一段这个不顺利，甚至是让你感觉有点不舒服的感情当中，但是你又不知道该如何去扭转，或者说你只是单纯的想要去提升你自己，去重塑一套这个强者的感情模式，那 OK， 我希望能够看到你的决心。只要你有足够的执行力，我就有足够硬核的手段帮你把丢失掉的这个雄心尊严连本带利的全部拿回来。 OK， 我们再来继续讲第五个了吧。就是哪怕前面是刀山火海，你也要保持微笑，永远不要在女人面前展露你的脆弱和崩溃。我给你们举一个非常现实的例子，你喜欢的女人突然跟你说什么你们不合适，那很多兄弟这个时候会干嘛呀？会去质问他说，我对你不好吗？会去强势说，那你以后别想花我一个字儿。你以为这种动作很 man， 或者说很怎么样，但实际上你暴露出来的只有你的脆弱。你们要记住，在女人的基因里面绝对无法容忍一个情绪容易崩溃的男人。你的眼泪，你的愤怒，你的所有的冲动行为只会加速他寻找下一个更强大更稳定的男人。看不懂这一点呢，你就会一次又一次的暴露脆弱，就会惨遭对方的断崖式分手。 OK， 我们来讲第6个信息。感情没有绝对的公平，只有权力的天平。如果你不去主动占据主导权，不去制定属于你的游戏规则，那么女人她就会本能的去轻视你，然后不断的试探你，甚至是去折腾你。这无关她的人品好坏哦，只是因为人性的底层代码它就是这么编辑的。女人骨子里是慕强的，但同时她们又带着极强的试探欲望。比如说她会在你忙工作的时候说你冷淡她，说你不够体贴。大部分男人这个时候会选择去退让，去给他买点礼物呀，对吧？然后甚至还苦口婆心的去讲道理，说什么哎宝宝我最近真的有点忙，忙完我一定会陪你的。确实很体贴，很温柔，也很绅士，但是女人并不爱绅士，她反而会出于本能的去继续找茬，今天让你认个错，明天让你转个账，后天让你推掉工作。你的每一次退让都是在一步一步的邀请对方来占领你的领地，最后你就会被剥夺所有的话语权和尊严，变成一个唯唯诺诺的附属品。所以下一次他再因为什么你工作忙啊，或者说你没有陪他，他再去闹情绪，那你不用退让，你直接跟他说，你说在我这儿事业永远都是排在第一的，因为事业是我的盔甲，而感情是我的软肋，如果盔甲不硬，软肋就一定保不住。所以说我需要你给我耐心和时间，让我在事业上能够把根儿给扎稳了，那这样的话咱俩的结的果才能够落到手上。你要重新去定义你们之间的这个规则，而不是一味的去忍让退缩。当一个男人主动放弃定义规则的这个权利的时候，他就一定是输家。第7个恨海晴天的爱情无异于慢性自杀。什么是恨海晴天的爱情？他经常跟你吵架，对你大发脾气，甚至是砸东西离家出走。很多兄弟总是觉得说，哎呀，他之所以这样跟我闹，还不是因为太爱我了吗？兄弟们，你一定要清醒一点，这种情绪失控根本不是什么缺乏安全感，他这么做只是想要测试你到底敢不敢惩罚他。如果你在他情绪失控的时候对你进行攻击，对吧？你没有去制止他，反而是去主动道歉，去哄他。 OK 兄弟，你猜他的大脑会产生什么化学反应？他会立刻意识到，只要我闹得足够大，只要我足够的疯狂，那你就会听我的。你的每一次忍让包容都是在帮他建立一个错误的神经反射。所以很多兄弟会抱怨，说自己喜欢的女生不体贴，脾气差甚至说难相处。说句实话，60%的原因在你这里，因为她是你亲手培养出来的，你选择了纵容她的情绪，那你就要承担相对应的苦果。这就是你看不懂人性所需要付出的惨痛代价。像这种情况我们还有什么办法吗？那肯定有的。有很多来找我的就是兄弟他们在解决这方面问题的时候，我都会让他在跟女生闹矛盾的时候去说出那么一段话你们学一下底层逻辑就行了具体情况的话呢，根据你们具体的这个更改一下。如果你是因为不知道怎么解决问题，所以才这么着急，没有关系，我可以为你的不成熟兜底。但如果你是想要用这种方式让我妥协，那没有必要。我这个人吃软不吃硬，我不会为你的情绪买单的。
互相理解能够帮我们解决问题，互相折腾只会让我们彼此解决对方。这段话直接把博弈的性质给变了，你闹我哄的这个上下级关系变成了什么？咱俩要么在一起，要么一起玩，变成了合伙人了呀，对吧？他瞬间就会从我要不要继续闹啊，变成我再闹下去可能就会失去他就会对我下头了。说白了，很多女生在跟你折腾的时候，是因为她知道你不会下头的。任何一段优质的关系从来都不是靠宠出来的，而是靠立规矩培养出来的。还有最后一个信息差，也是最让人绝望的信息差，感情不讲究良心，只讲究杠杆。兄弟们，你们一定要记住，在这个讲究效率和杠杆的现实世界里面，市场从来不会奖励那些一成不变的懒人，而感情市场更是如此。你以为你只要赚到了足够多的钱，就能够得到足够多的幸福，甚至是幸福的恋爱？但我们从宏观的维度来看，你这个就好像是在00年代做实体行业赚到了钱，但是却跟不进时代了。你不去学互联网，不去用互联网啊，那到现在这个时代了，你肯定很容易破产啊。感情其实是一样的，可能在00年代呢，一个男人有钱，愿意花钱，对感情真诚，他就足够得到一段优质的关系。当然现在不一样啊，现在的感情不讲真诚，讲的是人性。这个时代最不缺的就是对女人好的男人，缺的是哪种啊？有自己的世界，有自己的框架，让女人想追着跑的男人。你把时间花在提升自己，花在学习人性啊，学习认知，对吧？提高认知，比你花在讨好他有100倍多啊！花若盛开，蝴蝶自来，这句老话，我希望你们能够多悟一悟。所以说兄弟们啊，不要去等，不要想着等你更有钱了，等你身材练好了，这些都是扯犊子的。你在等待的过程当中消耗的是你最宝贵的黄金期。作为一个男人，所有的尊严和选择权都是靠你自己挣来的。会当凌绝顶，一览众山小，去提升，去学习，去站到高处，到时候你再回头一看，现在遇到的所有的问题都只不过是你幸福和成功的垫脚石罢了。焦哥还是那句话啊，跟着焦哥学人性，用人性。下课。